家的面前献丑长劈断这一块抽后的这个木方板。如果说把它劈断了，给个双击，给个关注；劈不断，不要给。绝对真实啊！如果说骗你们的话，先打雷劈啊！劈断了，给个双击，给个关注。危险动作请勿模仿。感谢大家的双击关注，谢谢。